真后悔这么晚才知道这个小技巧。新代系统自动倒角和圆弧过渡圆角，原来是那么的简单，真后悔没有早点学会。今天1秒钟教会你。首先看程序，我们现在是一条直线，我们把图形仿真放大，那么这里怎么对它进行自动倒角？首先我们在程序里面只需要输入:A， 打比方我们要45度输入，仿真看一下，这里就已经变成了一条斜线。接下来我们想要在斜线这里有一个过渡的圆角，我们还是一样，直接在这里输入:21.0，再仿真看看，这里就已经过渡了一个21.0的圆弧拐角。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持续分享更多撸铁小技巧。